当然会推荐啊。我推荐17Fit 这个系统的最大原因就是，第一个，在顾客面，它可以给顾客最直接的部分，就是我可以在网站上，我就可以选到我要的课程，买到我要的方案，我直接选课、取消都很方便，不用再透过人力或者纸本上去登记。那在管理面方面呢，就是我可以及时知道今天课程有多少人上课，然后多少人买了课程。还有报表的部分不会像以前就是很多纸本一目了然，都可以让我很快速的了解到。好，在导入17Fit之前呢，我们其实也是量身刻制的一套系统。那在预约管理上面呢，其实就是要靠人工跟纸本一起来做辅助。比如说今天有100个客人，他在今天付了费用要报名课程，我要用人力把这100个客人的课程就是把它建进去，再帮他把它预约完。然后如果客人需要取消或者是请假或者是补课，都需要透过 Line、FB 或者电话或来到现场才能跟我们说明，然后我们再帮他做处理，就是来来回回浪费彼此的时间。在使用客制化的系统，或者是它运作或者它维护的部分没有我们想象中的美好，就是有时候在假日它很容易被骇客攻击。系统一旦我餐厅的部分也不能用，然后现场的部分也不能用，这是那时候最大的困扰，所以后来才想说要来换一个就更符合我们需求的，就是17Fit。因为客制化的系统不见得会适合我们的需求。那评估过后之后，发现是17Fit，它第一个它就是使用在场馆上面，运动场馆上面，也可以了解到现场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，所以延伸出来的系统就会更符合我们的需求。我每天使用17Fit的频率真的很频繁，从早上一起床吃早餐的时候就开始用手机在看今天的状况，然后到公司之后呢，再继续用电脑看，甚至下班回家还是情不自禁会拿起手机再看看17Fit的状况。我每天一定要看，当然就是出席率嘛，客人的出席率、报名，然后这10天甚至这20天的报名的状况，多少客人买了课程之类的。很简单，其实就是8个字：专业、热情、积极服务。